再厉害的咳嗽，记好一个小药丸。天气寒冷，正是流感的高发期，咳嗽咳痰的人更是随处可见。再加上春运回家，人流量比较大，大家出门在外一定要戴好口罩，不要抱侥幸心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药丸，可以对症治疗多种咳嗽，它就是黄精油胶丸。像是受凉引起的感冒咳嗽，又或是痰湿运肺导致的反复咳嗽，甚至是冬季可能会加重的慢性支气管炎，只要你出现咳声沉闷、痰多色白且粘稠，伴有胸闷气短、咳喘，经医生辩证为肺气不宣、痰湿内阻所致，那你都可以用到它。它具有祛痰、镇咳、平喘的功效，您记住了吗？